在中国，一股汹涌的老赖浪潮正在肆虐全国，构成了一枚无眼可躲的金融大炸弹。这些能还钱但拒绝的失信人，近年来呈现爆炸式增长，数量已突破惊人的830万人，较2019年疫情爆发时飙升近50%。他们在中国各地无孔不入，无所不在，他们就像癌细胞般侵蚀着整个金融体系。这些老赖中还滋生出一种更加令人发指的职业背债人，他们堪称中国金融体系的超级病毒。这些罪犯窝集成一条黑色产业链，与银行内鬼互通有无，穷凶恶极，玩的是赤裸裸的骗胆游戏。他们的骗术令人触目惊心，假设购买一套价值500万人民币的房产，先付首付款150万，之后通过内鬼帮助精心伪造材料，骗取银行的350万按揭贷款，接下来再次以同一房产抵押，获取高达600万的巨额贷款。在半年内，这些从未真正付出过的职业背债人就能捞到150万至200万现金，之后抛弃债务，直接逃之夭夭。最令人生疑的是，所有参与骗局的中介、背债人和内鬼能各分得可观的30%贪污分红。银行遭受的巨额损失，最终都将由全国纳税人买单承担，真可谓民脂民膏皆被抢去。这种通过诈骗银行系统谋取非法利益的丑陋手段，在中国一些偏远地区更是疯狂泛滥，有的整个村落居民无一幸免，沦为了职业背债村。对于底层人民来说，一夜暴富的诱惑力是如此巨大，即使最终被列入终身失信黑名单，也在所不惜。事实上，随着中国经济的持续低迷，越来越多民众为了维持生计，不得不依赖高利贷和信用卡透支度日。过去5年里，中国家庭债务总额狂涨了逾50%，高达惊人的11万亿美元。在一个居民收入远低于美国的国家，如此庞大的债务规模，无疑已构成了一枚定时炸弹。更为糟糕的是，在2018年至2023年这段期间，中国未偿还的信用卡欠款也暴增了50%，超过1万亿美元的天文数字。被误称为发达国家的殖民地的中国，正在逐步走上家家欠债的悲惨之路。中国金融系统如遭癌变般扩散的老赖病症，已经从农村蔓延至城市，从底层爬至中产，无人能置身事外。举例来说，一名38岁男子向法院提出将其每月9500元的限额生活费申请上调至12000元，以支付新生儿开支，结果被法院婉言拒绝，反而被判决将其生活费直接压缩至6100元，比原先更少近40%。这样残酷的做法固然有利于保护债权人利益，但也反映出中国现行制度对弱势群体的压迫和不公。对许多中国人而言，生存本就是一场艰难的斗争，一旦不慎陷入债务泥潭，随之而来的将是人格的侮辱、前路的阻隔和权力的剥夺。他们将被列入中国的老赖黑名单，被禁止乘坐高铁和飞机，购买高档保险，甚至被阻止出国度假。一旦真的拖欠债务，立刻失去工作也是轻而易举的事。在这样一个缺乏个人破产救助机制的社会，每个人都深陷于息息相惜的恐惧之中，债台高筑的沉重压力如一枚定时炸弹，随时可能引爆整个家庭的破碎。在某种程度上，中国正是靠着无数老赖群众所承担的痛苦付出和牺牲，才得以维系表面的金融稳定。而对他们而言，未来只有无尽的黑暗。正如一位离开农村的女工所经历的困境。16岁离家打工，她用借来的信用卡学习打字，找到较好工作。及至2010年，她已在一家公司担任投标经理，收入颇丰。后来凭借15万美元的家底投资一家初创公司，却因疫情影响而失利，随即背上数万美元的个人债务。由于无法申请个人破产重新起航，他别无选择，只能谋求新的工作来还债。然而，由于被列入了老赖黑名单，不仅无法乘坐高铁，就连前往上海工作的机会也付诸东流。
他现年40岁出头，在一家药店勉力工作，月入仅$400，债务依旧无力还清。更残酷的是，他的数字钱包功能时常遭到冻结，连收钱也成了难题。令人痛心的是，为了避免让父母知晓真相而夜不能寐，他只能一个人扛下这份千斤重担。在中国的老赖泥淖中，上亿人民的命运就如同他一般凄惨，在绝望的深渊中挣扎求生。有谁能够为他们雪中送炭，重拾希望？很显然，中国政府并未给予足够的重视和关注。正如著名经济学家所言，中国迫切需要一个全国性的个人破产制度，强制债权债务人分担损失，以实现领导人的公平分配承诺。但由于一些人对此存有顾虑，担心会助长更多人逃债，因此该政策进展缓慢。与此同时，胡赖者们则继续在泥淖中挣扎，生计和尊严遭到无情剥夺。这股老赖浪潮正在迅猛蔓延，犹如滚滚黑云笼罩中国金融天空。数据显示，许多年轻人在绝望中误入了金融诈骗的陷阱，成为了新晋职业背债人。在某些偏远地区，整个村落的村民无一幸免，全体沦为职业贷款人。抖音、小红书等社交平台更是洋溢着到手300、百户可做、一手大量村民等露骨广告，大肆招募下一代的债务炸弹人肉。更加令人胆战心惊的是，这种老赖产业链开始向中产阶级蔓延。一旦中国的年轻白领阶层也陷入这股疯狂的债务泥沼，中国的金融系统将无力承受巨大冲击。届时，中国银行坏账率将暴涨，贷款危机铺天盖地而来，整个经济命脉将陷入休克，举国上下都将为之付出无比惨重的代价。更为骇人的是，职业贷款骗子和银行内鬼的勾结还存在着黑吃黑风险。一些无良中介和银行人员私下挥霍贪污部分，导致背债者连分文未得，只背上了千万债务的沉重枷锁。这些可怜的受害者将被永远锁定在失信黑名单之中，处境比监狱还要凄惨100倍。很难想象，在这等溃败环境中，他们将如何摆脱无尽的债务折磨，重新获得新生，除非拥有神通广大的特殊关系网，否则注销户籍、改名换姓重新做人几乎是无法实现的奇迹。绝大多数老赖只能将全部家当给抢走，妻离子散，万劫不复。而在这个没有个人破产保护的环境下，每一个中国公民都置身于巨大风险之中。随着房地产业持续低迷，股市震荡下行，青年失业率高达惊人 46.5% 的危机关头，一旦家庭出现任何变故而需求现金周转，都有可能被诱入这些骗局的阴谋之中。当无数家庭陷入这无底深渊，将会引发一场金融海啸，全面动摇中国金融体系的根基。再者，中国经济的下行压力和通胀风险与日俱增，这将进一步推高银行的坏账比率和信贷风险。普通百姓为了维持温饱，或将不得不依赖高利贷以度日，从而陷入一个无休止的还债漩涡。届时，中国将充斥着一个巨大的低收入阶层，他们每月收入少于2000元人民币，负债却累累。在这样严重的财富分配失衡之下，中国社会的不公平程度恐怕将被进一步放大，引发更加严重的社会矛盾和动荡。面对这一切，中国政府和银行显然在相互推卸责任。就像河南村镇银行储户存款被蒸发案件一样，一旦真的发生严重金融危机，当局和银行肯定会对储户视而不见，反而将责任归咎于储户们的投资不当。在金融大潮下，民众将成为最大的受害者和牺牲品，承受着沉重的代价。毫无疑问，一旦这个老赖炸弹引燃，将会在中国经济上掷地有声，引发一场前所未有的金融动荡。届时，中国将面临资金枯竭、信贷紧缩、投资遭受重创、生产骤降、就业岌岌可危等一系列灾难性冲击。庞大的中产阶层将在一夕之间分崩离析，
大量中小企业将饱受倒闭的噩梦。在这场金融海啸下，整个国家经济将遭受毁灭性打击。所有这一切都将是一场让全中国民众付出惨重代价的灾难，而其根源正是来自于这个被累累矛盾压垮的金融体系。这个体系虽在表面运转如常，但内里的老赖毒瘤却日益严重，已经蚕食掉了它的根基。如今，这个毒瘤已经暴露在世人面前，向全世界发出了最响亮的警号。如果中国政府仍然视而不见，最终将不得不为这个老赖炸弹所造成的灾难买单。